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吴景发发哥。发哥开杠啊，今天还是要继续讲这本书《热兰遮之泪》啊，《热兰遮之泪》是啊荷兰的作家彼得·温斯缪所写的这本书，由我们台湾的啊由荷兰的作家啊所王立进所翻译的，吴台邦啊这个前卫出版社今年十月份所出版的。因为这起记载300多年前啊荷兰的一个传教士叫做阿诺德斯温斯缪啊在台南所留下来的日记。阿诺德斯温斯缪啊在300多年前在啊这个荷兰所统治下的台南传教，那么他留下的日记按这个300多年后由他的后代啊彼得温斯缪把它写成了这本书热兰遮之泪呢，然后由王立进小姐翻译成中文呢、啊、让我们才能够看到这本书。那么阿诺德斯温斯缪牧师啊啊所写的日记呢，因为记载的非常的详细，使我们能够看到300多年前台南的喜拉雅平埔族人还有在台南住的那些汉人还有荷兰人真实的生活的面目。那沙巴归你讲啊，你拿看这个荷兰东印度公司留下来的这个官方记录啊，当然嘛盖这啦，但是官方的记录啊都在说这行李啦贸易啦这些资料，这些官方记录都是在做行李的这些记录较多啦。在官方的记录呢你看不到老辈写真实的生活的面貌啊，但是这个牧师留下来日记都不同款，这个牧师 留下来的真实的生活的记录呢我们才能够看到真正台南人的这个原住民的生活的面貌，加台南人的汉民族所生活的面貌，加荷兰人安那交往的真实的生活的面貌呢，咱会当看个清清楚楚哦。啊，所以呢，这本书的重要性就是在这里了。那么，发哥上次介绍到了。啊，阿诺德斯所记载的当时北部族啊，在台南的情形，因在这个啊，西拉雅族的嘛，这些原住民在平埔夜祭的时候，啊，那饮酒，饮到醉茫茫的时阵，啊，竟然爬到公盖顶冠啊，在那边男女在那边做爱，啊，甚至呢，饮到酒醉啊，第二天。早起下起来几工啊，大部分呢会当去到附近的人家厝内面啊，拢会当入去每一个人的人家厝，会当甲这个人家厝的女主人啊，会当自由做爱，这拢可真惊讶。若无这个牧师留落来的日记，咱无得理解讲当时是安尼啊，啊当时是安尼情形。啊，这个物件是为什么安尼呢？因为伊个祭典就是一种生育的祭典，播种的祭典。啊，伊个姓名阿里做阿里布啊，啊都、就是生育的祭典，就是说你播种也当丰收啊，人类也是要播种啊，所以播种在谁在谁家伊安尼呢？啊，300年前是安尼呢，当然后来经过啊，这个传教士来了以后，传教的这个。约束说人不可以这样啊，人跟这个一般的这个禽兽不一样啊，圣经里面有戒律 啊所以慢慢的约束这款的规矩 啊再加上汉人来了以后把儒教啊，在儒教的这个规矩里面人要有廉耻，人要有一定这个约束，才慢慢约束了这样的规矩啊。但是沙巴归你讲汉人的儒教教育和这个啊这个荷兰人的基督教的教育还没有传到这里来以前，其实西拉雅族
祭典里面他是非常放纵的，就是像这个巴西的嘉年华那样。原来台湾西拉雅族的祖先之前在庆典的时候是有这么欢乐放纵性自由的这一面，那我看到这款的日记的记载，那么感觉加一条，对不对？啊，所以讲三百多年前也有他那一面呢。那么发哥呢，继续讲下去，看到这个1656年2月1号有一则日记呢，我们也吓一跳了。也就是说，那则日记里面讲到麻豆社，就是给他也麻刀啊，麻豆社的人呢，他们怎么样去出头？去出草去砍人头的事情，伊嘛记载个底下呢。1656年2月1号呢，阿诺德斯温斯缪这个牧师记载了这个日记里面这样写。他说：“我每天在这里都可以学到新的东西呢。今天呢，我去拜访麻豆社的时候，注意到胡尔摩沙人就是平埔族人。”被公认为是一个经常会去猎头的人。夜间晚上的时候呢，我看到20多个人组织了一个武装的队伍去袭击敌人的村庄。他们所拿的弓箭、长矛和宽箭、长剑呢，除了砍敌人的人头呢，他们还喜欢把砍下来的敌人的人头、胳膊和腿呢，把它带回来。他们回来的时候，会把那些砍下来的人头、手臂和大腿呢，拿出来在社里面来炫耀呢，而且把砍下来的人头呢，放到水里面去煮了。煮过以后呢，那挂在树上里面去把它晾干了、晒干了。他们认为这样啊，可以给部落带来好运。除了杀死敌人，把他们的人头砍回来呢，还会去把攻击的敌人的部落里面的小孩子抓回来，然后抓回来又当作自己的孩子，把他抚养长大了。这公司就是东印度公司的，显然呢，对于他们的伙伴呢，有非常大的鼓励了。有的时候还会，东印度公司的这个公司呢，还会赞助他们猎人头的庆典呢，并把他们打败的敌人的头和这个四肢呢，赏赐给当地的居民。然后呢，最后呢，荷兰东印度公司的人，荷兰人呢，会很冷静的来清点这些被砍回来的人头的树木呢，然后对当地的这个麻豆社的勇士呢加以赞赏啊。这是东印度公司的人对他们麻豆社的人结盟带来的一个荣耀的承诺呢。好，这个日记里面其实他讲了很多事情，讲了什么事情呢？一个最大的一个事情是什么？这个麻豆社的人去攻打别的社的这种猎人头行动啊，是东印度公司背后的支持者是荷兰人。他所讲的东西事实上是麻豆社的人去攻打别的部落的组织，去猎人头啊，去攻打别的社的人呢、啊，是荷兰东印度公司鼓励的，甚至后面的武器恐怕也是荷兰人鼓励的。这个呢，和荷兰人的历史的记载是一样，也就是说，有的西拉雅别的社，或者是屏东有一些比较深山里面的高山部落，不服气荷兰人的统治。或者不愿意屈服于荷兰人的啊，这个东印度公司的统治呢，那么荷兰人
就会鼓励和他们结盟的社，像新港社、麻豆社呢，荷兰东印度公司就会派士兵当前导，然后带着麻豆社的人或者是新港社的人去出草，去攻打他们。那么荷兰公司呢，就鼓励他们呢猎人头，啊，放纵他们去猎人头。荷兰的士兵当前导，啊，去攻打这个社，攻打这个社的时候呢，也让麻豆社的人呢有猎人头的机会，把这个社呢，把它消灭，或者是让它屈服，让它向荷兰东印度公司投降。那么这样子呢，荷兰和麻豆社和新港社呢，联合去一个部落一个部落去征服，向荷兰人投降。那么在攻打他的时候，他就配合麻豆社的人有猎人头的习俗，把猎人头猎回来。那这里面就描写了猎人头猎回来以后，把人头呢，为了怕腐烂呢，先让他们把整个人头在开水里面煮过，人肉煮熟了以后呢，就比较不会那么快腐烂，然后在太阳底下晒干几天，然后就放到人那个人头架里面，人骨架里面。这个记载呢，就让我们得到证明，当时的麻豆社、新港社去攻打别的部落，是荷兰在后面策动的。而且呢，荷兰回来以后呢，还会依照他们打别的社、清点人头的数目呢，给他们奖励，给他们翻营奖励。所以后来为什么在麻豆社、新港社那边呢？人在考古学里面去考古到，或者是找到这些社，还会找到翻银。所谓翻银，就是荷兰的钱币，或者是西班牙的钱币、西班牙币，因为他们交易，荷兰人和西班牙人交易，也就有那些西班牙的金币、银币。那原来就是这些钱币呢，就是他们去联合这个麻豆社、新港社去攻打别的社的时候的赏金呢。另外一个东西就是去攻打别的社，还有另外一个奖赏是什么？准许他们把别的社消灭以后呢，把人这个成年的壮士战士杀死以后呢，对方的战士杀死以后，把小孩子抢回来，把他们对方的社的小孩子抓回来，抓回来以后呢，变成你在这个社里面把他养大，养大以后你的麻豆社就变成孩子，越来长大以后就变成你的战士，所以呢都兼并别的社，那么这个社就越来越大，越来越壮大。那么这些记载都有这样的这个记载在里面，所以一个社去兼并别的社，那么这些麻豆社就越来越大，越来越壮大，人数越来越多。所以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到说，这个麻豆的人，有的时候在验血的时候，你发现呢，你的基因呢，你可能是屏东的这个马卡道的基因呢，也就是因为他消灭了马卡道的某一个社，把马卡道的人抓到麻豆社，变成麻豆社的人的后代了。所以这里面呢，暴露了很多历史上的一些血缘关系的来源，还有他们混血的原因，就是他们攻打，然后把屏东的马卡道的社消灭，又把小孩子抓回来，变成麻豆社的人。所以这一页日记呢，不但是记载了三百多年前，这个有些社越来越大，屏东有一些社就消失了，原来就是荷兰人带着麻豆社的人去征发他，去消灭人家的社，然后把这个麻豆社越来越壮大，新港社越来越壮大的一个残忍的一个过程。那么从这个日记里面，我们也看到了荷兰人有计划的利用麻豆社的结盟利用这个新港社的结盟，把别的社呢怎么样兼并的过程。好，另外一个在3月9号呢，
那么阿诺多斯的日记里面也写了另外一个问题。那么3月9号的日记这样讲，彼得来寻找建议，在穆加利湾社，穆加利湾社就是今天台南的善化，显华了，善化。穆加利湾社的长老呢，名叫的阿里苏的，他要求呢，彼得允许他的女儿苏珊娜再婚呢？为什么当时呢？平埔族本来他们就是离婚结婚都是很自由的，但是自从传教士来到这里传教以后呢，他们结婚或者是离婚以后再婚呢，都会遵求这个啊，变成这个基督教的教友以后呢，就会征求牧师的准许的。这个长老呢，来要求为他的女儿阿里苏呢，要求他的女儿苏珊娜呢能够再婚呢，因为呢，他曾经呢和他的他的丈夫叫做保罗，保罗当然是后来这个教友的名字了。她的丈夫，她曾经有一个丈夫叫做保罗，她和她丈夫呢，保罗呢，因为通奸呢，她的丈夫，这个她的丈夫通奸呢，和人家离，然后呢，就两个人就离婚了。但是呢，这个离婚以后，她的女儿呢，是和那个另外的那个通奸的人呢，要再结婚了，再结婚呢。阿诺多斯讲说，这怎么可以呢？啊，你因为通奸被抓到而离婚，现在你要和那个通奸者结婚。他说，这个在基督教里面是不被允许的。你因为和先生，你和这个通奸者被抓到而离婚，现在你和先生离婚了，你现在竟然申请和那个和你通奸的人结婚。这个基督教不允许的。这个阿诺多斯的太太给他讲说，你不允许他和那个通奸者结婚呢，你要强迫他和另外一个不认识的男孩子去结婚，那你不是让他和一个他完全不爱的人结婚，那不是他又会再制造一个他在和别人去通奸吗？你在基督教的道德里面说你不可以和他那个他所爱的通奸者结婚，你要硬强迫他和一个不认识的人再结婚，你又会制造一个他和另外一个人在通奸，这不是更没有道理吗？这个阿诺多斯想一想，这也有道理呢，所以最后呢，他只好呢准许他和那个通奸者结婚呢。这就是外国人的道德和当地希腊雅族的道德的一种协调，一种不得不的一种协调了，所以这个日记呢就非常的有意思了。那后果就忘掉了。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各位听众朋友，我是吴金发吴锦发发哥呢。发哥给你说这本书《热兰遮之泪》啊，是这个荷兰的作家彼得温史缪所写的有名的啊一本书，由我们台湾的作家，由荷兰的作家王立进所翻译的。台北权威出版社所出版。那么发哥刚刚所讲的这个日记里面，这则3月9号的日记呢，反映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社会学上的意义呢。本来台湾呢，这个啊北部族的希腊雅族的婚姻是非常的自由的，结婚离婚都非常自由。希腊雅族是个母系社会，他们和谁结婚，他们原来因为主流的男孩呢，
因本来都是有长期阿住和短期阿住啦，阿住都是安啦，啊，伊安啦，那结婚了，伊安那是要去介远的所在出差，要做什么代志？那出去一遍啦，比如讲对台南要去新竹办代志啊，加种去啊，要三个月才回来一遍啦。这三个月呢？啊，这个查某囡啊，感觉寂寞。伊短期间呐，伊会当找一个伊足爱的人，伊的客兄呢，就会当陪伴伊啦。伊若喜欢呐，伊当找一个客兄来陪伊才两三个月啦。啊，伊若伊的翁回来的时阵，这个伊的客兄知影伊的翁回来啊，你就爱知道自己知趣呢，自己离开啦，伊的翁回来啊。啊，现在啊，做本来就是安尼，该自由的啊，啊，该自由的啊，无什么纠纷啊，有翁有客呀，该平常的代志啊。啊，但是因为基督教来了，基督教一直强调一夫一妻制啊，啊，就变讲这袂使啊，那会使有翁过，也有客遐呢，这袂通啊。啊，所以基督教讲这违反这个基督教的戒律啊，所以就干涉这干涉那啊，说这是无道德啊，这个违背上帝的律法啊。啊，所以呢，信基督教的教育的洗礼作啊，开始产生了一种罪恶感啊。啊，你这个基督教的这个罪恶感的这个教育的这个受到这个约束啊，反而产生了很多不自由的所在，反而觉得他们这样做做得很对上帝很大的一个罪恶，反而产生了很多纠纷呢。啊，从这个日记就反映了这种纠纷嘛。啊，也安啊，因为这个被人家捉奸，使得基督教的教义说这样不行，这个违背婚姻的这个信用，所以要让他们离婚。啊，离婚以后，这个女的啊，就是要跟伊的客兄结婚啊。啊，基督教讲未使啊。啊，你讲你的翁离婚，就是因为你家己不守贞洁，你有客兄嘛？你结婚了，你有客兄。啊，今嘛跟你的翁离婚啊，你讲你要跟你的客兄结婚，啊，安尼基督教未使啊。你就是因为你跟你的你结婚了，佮有客兄。唔那离婚呢？啊，离婚了你讲为家里的客家来结婚，啊，这唔是个违背这个婚姻的这个道理吗？啊，牧师讲这个未使啊，你未使讲因为你讨客家啊，因为安尼你来离婚，啊，离婚了你要家客家结婚，安尼违背基督教的。道德嘛，结果牧师的太太反而比较明理啊。牧师娘啊，甲因翁讲啊，甲这个安诺德斯牧师讲啊，你这做无道理的呢。伊因为安尼讲，伊有客也袂使，甲伊翁，结果伊甲伊翁离婚啊，你今嘛国讲，伊袂使甲伊客也结婚。硬要强逼伊甲一个无熟悉查甫诶来结婚，啊！伊甲即个无熟悉查甫诶，伊都无感情诶基础，你硬要讲伊未使甲客遐来结婚，爱甲一个无熟悉查甫诶来结婚才会使。啊！伊甲即个无熟悉查甫诶无感情啊，啊！伊甲伊诶客遐有感情啊。啊！你唔是强逼伊甲这个无熟悉查甫结婚，啊害伊呢？无法度甲有感情的查甫来结婚，你唔是强逼伊过来讨一个客家吗？啊！你唔是搁制造另外一个问题吗？啊！我都是笑笑的讲，我太太讲的较有逻辑咧，所以才答应讲好啦，你甲伊客家结婚啦，所以。西方的文明呢、啊，基督教的牧师啊，基督教往往啊，自以为是啊，去到人家的文明那边，不尊重别人的文明啊，
都主人民讲，我基督教的文明都是相互文明啦，你都要听我的文明啦。啊，反而到了太太比较清醒啦，讲你都要尊重别人的文明啦，你唔好认为讲家己的文明是相关的文明啦。所以这批日记啊，介趣味啊，在三百几年前留落来，这批日记啊，反而是牧师的太太比牧师啊还要清醒啊。女孩子的感情比男孩子的感情的立场啊更清醒啊。啊，所以这篇日记花哥看了哈哈大笑啊。欸，女孩子的道德感，女孩子的感情世界比男孩子的感情世界更清醒啊。好，再来这篇日记嘛，介趣味啊。三月十七号的日记。伊讲哦，当地的西来亚族因的菜单啦，足简单诶啦。因吼伫海边啊，抓到沙白鱼，还是抓到别的鱼啊，还是讲伫河流内面抓到吉拉鱼，还是讲啊台啊啊鲤鱼啊这些呢？因拢将这个鱼啊，有时阵抓鱼啊抓足多啊，一时啊食袂完呐。伊拢食鱼啊呢，该太太的，他们不会把那个鱼杀开，杀，把鱼剖开以后，那个鱼里面的肠子啊、等啊啦这些鱼标啊、鱼竿啊，他们不会把它丢掉，他会把鱼剖开以后，鱼肠、鱼竿、鱼肚呢，和这个鬼尾鱼啊、鱼鳞。把鱼鳞打掉以后呢，就把鱼肉和那个鱼的肚肠在一起呢，它养着会呢，放在竹筒里面呢，腌起来，让它自然的腐烂。他们喜欢吃那个自然用盐巴腌的鱼，腌个半个月一个月以后，自然腐烂以后，他们把这种鱼呢，当作美味了。你想想看，那个鱼经过腌了半个月以后，也臭草啊。但是认为那种鱼腌了以后，变得有一点臭草的鱼呢，他认为那个是最好吃的美味了，来配那个米饭呢。有客人来的时候，牧师来到他家吃饭的时候，他一定拿出这个最美味的鱼啊。把它稍微蒸熟一下呢，就配着米饭这样吃啊。他说这个是对客人最好的一个珍馐啊，最美味的东西啊。但是呢，这个腌在罐子里面的这个鱼的那个臭草的鱼啊，配饭啊，实在我是受不了，但是呢，我也不敢拒绝了。所以呢，我最害怕到原住民的家里面去吃饭了，尽量不要少到他家里面去被请客了。啊，他就说，我尽量不到原住民家去吃饭，因为到他家里吃饭，他一定捧出这一道最美味的食品，他认为是对客人最好的招待了。我实在不敢去接受这种招待了。这个日记是这样讲。好，这个东西是什么呢？发哥小时候啊，就吃过这种东西的。我阿嬷他们就腌过这种东西了。很多人呢，老一辈人弄嘛就做这种东西了。你在家里，如果老一辈的人就知道了，那种东西叫做给了，给什么东西呢？给你东西的给，那个发音叫做给啦，阿、啊、给啦。那么好多人嘛，赶快给了嘛屋啊，啊发音也叫做给啦。那这种做法在哪里呢？在越南，在泰国，如果你家有娶那个越南媳妇的人，他们也会做。他们做什么呢？把在河里面或者是池塘里面捞到的。大肚鱼啊，虾子，或者是蚂，有没有？
就用那个蒜头、酱油，再加盐巴，把它腌起来，腌在那个玻璃罐里面，让它自然发酵。发酵以后呢，慢慢的会有点腐烂，腐烂以后呢，会变成有一些酱汁。酱汁有一些呢，还有完全没有烂完的鱼渣在那边。啊，那个汤呢，就是用来浇烹啊，洗工淋在菜里面。那么在泰国或者越南菜里面呢，他们会把那个鱼渣那些东西过滤掉，剩下那个液体，在很多菜上面他都要浇上去。那个在越南、泰国，他们就叫做鱼露。鱼露，发哥以前到泰国去的时候，他们什么菜、什么东西都要淋上鱼露。那鱼露啊，就是有点臭草了。但是泰国人什么料理里面，他们认为鱼露，什么菜浇上鱼露是最美味的东西了。花哥第一次去的时候，泰国料理里面加鱼露，越南菜加鱼露了，哦，受不了啊！什么菜都加鱼露，但是他们就最美味就是要加鱼露了。啊，台湾早期就有那个东西，那个东西呢，但是我们这个台湾人那个东西把那个这个腐烂的那个鱼渣啦，那个大肚鱼啊、虾的那个鱼渣啦，还没有过滤掉，就这样淋在饭里面，淋在什么东西里面，啊，那更受不了。但是老一辈的人就觉得那个很好吃啊，啊，那个东西，台湾话、客家话都叫做“给了”，啊，给了，给了。结果日文的发音也叫做“给啊”。给啊，给什么都给，那个欢迎那个给啊。那这个东西我就想不通，为什么那个老一辈的人会喜欢那个东西啊？有的时候他还和那个竹笋啊一起卤在一起啊。啊，那个味道，习惯的老人家就觉得那个味道真的是很美味，很好啊，但是我们就是受不了啊。但是我们看了这个日记，原来300多年前，我们的原住民的喜拉雅的祖先就是做这样的东西。你看，从这个日记里面看了，又恍然大悟，原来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喜拉雅的平埔族的祖先留下来的。从这个日记里面，这篇就很重要，因为那是喜拉雅的祖先，平埔族的祖先传下来、流传下来的料理的秘方，臭臭的，但是喜欢的人觉得很美味，啊，就是这样的一个料理。另外，3月31号，哦，这个花哥以前有提到，说当地的福尔摩沙的女人，她基督教的人就这样讲，几乎没有羞耻观念。他这个都是价值判断啊，其实是爱好大自然。当地福尔摩沙的女人没有羞耻观念，他们的性格非常的自然而天真啊。牧师他留的日记这样讲，我的太太说，这里的妇女每天呢、啊、要洗澡两次，大庭广众之下，他们就是裸体的洗浴。对路过的男人他也不忌讳，就在水井边脱得光光的这样冲澡，有男人经过也毫不在意，而且男人也没有人会停下来呢啊看他们洗澡啊。这个日记短短的，但是也看出来我们的母系的喜拉雅族的平埔族的女祖先是非常爱干净的，每天一天都要洗两次澡。一天要洗两次澡的原因很简单，因为台湾是一个很湿热的国家嘛，到了夏天热个要死，一天都一直不断的流汗呢、啊、
所以一天都要洗两次澡，而且就在井水边。为什么呢？房子里面当时土嘎嘎土啊，还没有所谓水泥啊，水泥是后来荷兰人带进来的啊。水泥很贵啊，哪里一般人哪里住家哪里用得起水泥啊？只有在这个荷兰人的衙门的公署才会地上铺上水泥，水泥谁买得起啊？所以一般家里是土嘎嘎厝，土嘎嘎厝你要怎么在房间里面洗澡？你那一洗澡，那个水冲到那个土嘎嘎厝底下是土面的，马上变酒类了呀。所以他只有在水井边打那个水上来，那用冲的啊，只能在外面洗澡啊。啊，脱得光光的洗澡，你还有人会穿着衣服洗澡吗？所以他们就脱得女孩子脱得光光的洗澡，一天冲澡冲两次。那所以就变成一个习惯，天然浴的裸体浴啊。那大家也不觉得有什么害羞的。男人也不觉得这有什么好看的，大家都这样就没有什么好看的，所以大家也不觉得奇怪。但是西方人已经是风气不一样了，所以传教士觉得说，哦，这很奇怪，台湾人的女人也都不害羞，然后就一天冲澡冲两次就在外头，也不怕人家看，脱得光光的就冲澡两次，就觉得他们不怕羞耻，哪有什么羞耻？天然的环境就是这样养成的，这样的环境，你可以看看那个高更画的那个南太平洋的妇女，哪有人在穿内衣的？罗马就天然、自然的露出两个乳房啊，这是天然的环境嘛？那你这个基督教的人就写说台湾的妇女不知道羞耻，那是你西方的文明的偏见的判断嘛？在日记上也这样子的写着嘛。那么所以呢，很多日记里面他还是带着这种基督教的偏见里面来看这样的问题嘛。那么当然这里面还有很多别的这个描述都是有的基督教偏见的一种写法啦。所以我们在看这个阿诺多斯留下来的很多很多的写的日记里面，我们还是要做一个判断，也就是说他的判断是带有基督教的文明的偏见来看台湾的原住民的看法了。我们还自己也要理解到三百多年前传教士来的时候是带有基督教的这个看法的，基督教的看法，用基督教的文明的看法的偏见来看台湾的情形啊。好，最后呢，给发哥最后的三分钟，今天也讲不完，因为这本书非常厚的一本书啊，啊，很多你可以从这些日记里面去寻找你的故乡。如果你是住在麻豆的，你是住在新营的，你是住在啊，这个新市的，你是住在啊大巴港的、新化的，这些你从这本书里面都可以看到你故乡的影子，也可以看到整个台湾的缩影，就在这本书里面。这本书绝对值得你去买来看，或者买来给你的儿子看，给你的孙子看。最后呢，给发哥三分钟的时间呢，啊，发哥好朋友啊，他们一家人两代人在离山种茶，在1800公尺的地方种茶，那么是种了2公顷多的茶呢。他们父母虽然年纪也已经大了，但是他们还是舍不得他们两代人种下来的茶，也是请了少数的人力的工人去种这个茶。那么现在天气冷了，正是摘茶陪茶的季节，那么2公顷多的茶陪下来也不多了，它通路也没有随便通路，那么好的茶，那么请工人陪茶陪完了以后，它的通路就是只有一两个茶行嘛，在他附近家附近。那么发哥也帮他们
通路一下，帮他们找一下通路。两公顷的茶也不多啊，做出来的培出来的茶不多。那么有一个好处就是，他绝对因为两代人的道德培出来的茶，他不可能自我破坏信用啊，他不会加一片假的茶了。那直接发哥帮他们推广啊，那么这么好的梨山茶，1800公尺的梨山茶，这种天气现在这个时季节呢，是非常甘美的，非常好的梨山茶。要的好朋友，请你打0983-468-356找吴太太啊，量有限呐、啊，啊，量就是卖完了就没有了啊，0983-468-356找吴太太啊，机会难得了。那么同样，发哥有一个学生呢，啊，他以前到日本去，爱好日本的文化，那去日本留学，学日本文化。那么也是因缘际会呢，跟了一个有名的茶道师傅。茶道师傅在茶道，在日本茶道师傅的位阶是很高的。他和这个茶道师傅学茶道，然后爱上了日本的抹茶，日本茶。啊，也因为因缘际会呢，啊，和这个茶道师傅和茶农是有交情的。那么和宇治的某一个小茶农啊，有这个缘分呢、啊，那么和他呢也就签了一个小的合约呢，可以从宇治的啊金城牌的茶农小茶农签的合约，他可以有直接从啊京都的宇治川啊附近的茶农啊，直接把抹茶呢引进到台湾来，那个量也是有限呢、啊，小茶农啊，所以呢要的朋友。也可以把这次电话0983-468-356找吴太太啊，订这个宇治的抹茶。发哥呢都很长久以来都这样，早餐呢、啊、就是泡一杯宇治的抹茶加牛奶啊，就是宇治的抹茶的抹茶拿铁呢啊，再配一片烤面包、烤吐司或者是一个羊奶馒头呢。非常营养啊，也非常好喝，非常好的早餐、啊、非常棒。要的朋友也请你打这支电话0983-468-356找吴太太，0983-468-356找吴太太。多谢列支持，下礼拜同一时间再见，拜拜。